话还没说是3不开机，分成了分开了。二修的怎么坏的呢？这放2年不开机，这有点过分了。按开机键没反应，机器漏电。那像这种呢，应该是问题在电源部分啊。我先把电源部分给它整出来看一下啊。从目前焊盘这个吸浆的这个状态来看的话 ，CPU 爆了没有？哎呦，完蛋，焊盘也坏了啊，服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只能看一下焊盘还在不在啊？焊盘如果也不在的话，那这个基本上更换电源它也不行了啊，这一个也不能要了，这个也坏了啊，这一路进来都坏了啊。电容我们先让它还原，还原之后再开始安装啊。第一颗还原。为什么这边会动呢？刚才就是吸浆搞多了啊。然后我们刚才撬电源的时候是以这个地方做垫脚石的，把垫脚石给垫起来了，所以就会出现这个情况啊。OK， 然后测一下这个有用和没用的，先把它排除出来。218二段，这个就跟这个是一起的，就不管了啊。这边都不用管，接地。无尘弹，那这个要补啊，这个要补。无尘弹这个好像要补，这个是在哪里？好，只需要补一颗最外面最小的那一颗，然后开始更换电源。然后先剃边胶啊，边胶剃掉之后，才能进行其他的操作。OK。吸胶可以一起清理掉。OK， 还有这边，基本上可以了。最后一步，周边清理干净就结束了。哎呦，这个焊盘它不健康，很糟糕，就是随便碰这些零件就歪来歪去的，基本上这个机器走的可能性就特别大了啊。然后我们现在已经可以进入最后的互动了，现在开始安装电源，能开的师傅打不能开，不能开的师傅打不能开，快。好了，那么现在什么问题？为什么起跳600？机器能开啊，机器能开。断电再看一下啊，不归零。好，不漏电，按一下开机键，起，服了。来，那陈翔看一下，起跳电流偏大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啊，问题在哪里？这个电感短路了啊，70度，这个电感也短路。那么我们现在要将这个周边再进行测量啊，没有短路，没有短路，没有，没有。就是这个电感刚才发了，但是我们实际测量的时候，周边没有电容短路。这个电感发了，很明显啊 ，L99673。然后呢，这一排电容也 OK 啊，再看一下啊，就是它的背部跟着一坨小弟，这一坨小弟全部正常。那么现在这个电感发热的话，那就有可能是上个老六二修的分层的时候导致外围的这些短路啊。现在呢，也只有这些外围的芯片短路。延伸电路短路之后才会引起它发热，然后它现在发热，但是它不是它的问题啊，现在是它的延伸电路出问题了。延伸电路出问题了，我们不管这一块，这一块肯定是没有问题。现在，而且发热的这一个电感输出也是非常正常的，所以这个机器难搞了啊。先把主板给它擦拭干净。分层，这肯定是分层的问题啊，跑不掉。反正现在5伏都不需要去测了，因为正常的开机了，所以和这些就已经没有半毛钱关系了。我们先测一下 M3有没有短路啊？从4个电容进来，没有。等一下，我来看一下是不是测错了啊？没有。好，那我们下一个 R1看一下有没有。R1的话是在
这个刚才测过了没有啊？没有 ，IE 也没有。22，我们再看一下啊，22的话是也没有，那这个就服了，有可能还真就是电源没装好。但是现在它的延伸电路也没有问题，我们顺便等一下把它的延伸电路的电压也测一测，服了这个机器，服了，电源没装好，这个搞半天，结果是电源没装好导致延伸电路短路。这个就有点搞笑了啊！最终的问题是电源没装好。OK， 没问题。然后我们现在看看能不能开机进系统。OK， 那这个机器最终的问题就是电源没装好导致的刚才电感发热。